蛋黄会变成油亮油亮的，太 sweet 了吧！对面港，这没有招牌，有点 addictive。Cheers， 这买螺丝不用钱了。手会被摇出去。1、2，哇！他的眼神是很 nice， 漂亮哎！致命错误，我们没有问多少钱，正男的才这个是哇！这个腥味已经全部入到肉里。海蟑螂。欢迎回来我们的频道，我是 Kelvin， 我是 Min。这期视频我们来到了鼓楼Kuala Kurau。我们为什么会在 Kuala Kurau 呢？其实是因为昨天我们从巴达隆想要开车直接回 KL， 开到这里附近时已经很夜了，我们就想说我们要找个地方休息，就在巴瑞文达订了一间酒店，今天早上就在这里订了一间住宿，所以我们打算在 Kuala Kurau 玩2天1夜，明天再开车回家。第一站水仙茶室。我们早上订住宿的时候，那个老板介绍我们来的。进去看到有一些很旧的电影海报，就在那里拍照。然后老板过来跟我们讲，他经营咖啡店已经30年了，之前就是戏院。1957年到现在。87年。他82、83他就关了，然后烧啊。以前曾经火灾烧了一部分，但是现在咖啡店里面那些瓷砖啊、售票口啊，全部还是原本的。以前看电影最高级的座位只要快4哎，觉得遇到老板是很 nice， 老板很热情的跟我们介绍他的咖啡店，非常 local。这2家咖啡店都是很多当地人来这里吃的，一间叫做鼓楼茶室，一间叫做水仙吧。咸鸭蛋，第一次看到做咸蛋呢。你们有在这里啊？没有哦，我70年了哦。哇！每一粒糟锅，确保是新鲜的，才可以拿来做咸蛋哦。刚才安迪跟我们讲，这个是泥土加盐巴，蛋裹上这一层泥巴，然后丢进去，后面这个机器里面就会有烧了的刀壳，是吗？刀壳是为了保护这个鸡蛋，所以它在里面滚出来的时候就变成黑黑一粒了。现在算是完成了，他们就会 pack 起来，但是你要等14天以后，它才会变成咸蛋。安迪讲最好吃是20天，那个时候已经出油了，蛋黄就会变成油亮，好多的咸蛋，我们一天要做3万粒的咸蛋，很多蛋。后面有一间鸭蛋农场咖啡屋。我想喝这个 salted egg coffee， 它上面是奶油跟咸蛋诶，它让我想起越南的，对，然后很香，香。它的 cream 是冷的，很特别，咸蛋黄千层酥，咸蛋很香，馅料很香，但是皮可以更酥一点。老板又要上班了，所以我决定在这里 chill 一下，看书，很认真诶，你看老板。cafe 的后面有一个小的农场，很漂亮的 cocktails， 一为鹦鹉。听说他们一辈子只认一个伴侣哦，太 sweet 了吧！有2只很吵的鹅，有一只小鹿。开了10分钟的车，来到了鼓楼对面港。现在要去找2样东西，一个是霍嘎塞，一个是西雅间。但是西雅间我没有找到地址，所以我们要去找看。可以去喂鱼看夕阳，9点到6点，一个人18。对，我想去。很漂亮哎！哇塞，几多小鸟在偷吃鱼啊！喜欢哎。鼓楼对面港，这里也有咖啡馆、民宿。我找不到我们要去吃的西雅间。你现在看，这是鼓楼，我们在对面港，要去找对面港西雅间。又走回来了，应该是很住家 style 的。是啊。买好我们的西雅间，有放韭菜、沙葛，后面有虾子。好吃了，这已经炸好了，但是还是温的。这地方很隐秘，是要从鼓楼对面港那个牌那里走后面进来，它是一个住家，是没有招牌的。好吃，有一点 addictive， 我还可以再来。等多一下你就可以看到安家大了，因为它已经卖完这一批了。好
我们又追加了2个。刚刚来的时候完全没有人，安哥开始炸以后人就来个不断的，而且他们是买5个、10个、5个、10个，现在很少很少。我们决定去买2杯霍嘎塞，坐去海边吃。霍嘎塞 ，Cheers。哇，好浓哦！买螺丝不用钱吧？哦，我刚才看他加那个买螺丝不用钱，倒那个 kopi o 很高的 kopi o 再拿去 blend。啊，难怪有一点泡泡，好喝哎，但是好浓哦，好浓好浓。如果这个是我们家里喝的浓度的话，我们应该是买1杯倒成另外1杯加冰了。虾煎的，热热更好吃。原本我没有要吃的，但是看到安迪安哥炸得很认真，那个香味一直扑鼻，我就忍不住也买了1片。真的好吃，我觉得好吃在它很简单的调味，然后它的食材很好。对，它的砂锅它还有用机器榨干那个水才能去炸。对，我也是有看到安哥在后面弄虾子啊，虽然是 frozen， 它从冰箱拿出来，一路解冻一路在炸，那个虾的鲜味很好 ，I love it。推。好了，那我们去 check in 吧，我很期待住宿。Let's go。 Let's go。check in 完了。一干Kurau Homestay 是用渔村里的老木屋改造而成，非常漂亮。里面只有3间房间，2间双人房，1间8人房，或者你可以包整栋屋子。楼下完全是一个 public space， 从门口一直可以看到后面的 deck， 可以看到海。客厅有很多老板收集的古物，也有很多书，感觉上老板是个文青。是，我觉得这里很厉害，非常多古董手提袋。这边就是一个厨房了，有以前阿嬷的柜子，但是不能煮东西的。8人房跟其中1间双人房是没有厕所的 ，share bathroom， 很干净，打理也非常好。再来就是我们最喜欢的地方，喜欢这个 space 我觉得很舒服。对呀，可以望着这个海。我觉得如果你不想出去，只是打包东西回来坐在这里吃，都是一大享受哎。唯一的缺点就是它只有1个吊床，我们2个就要打架，坐多1个吧。很舒服，这样子看海很爽哦，很爽。那只鸟还在，后面你就可以直接走出去。这里要小心啊，因为它是完全没有围的。带你们去看房间，房间全部在2楼。你有拿钥匙吗？你说的。嗯。等一下。我们这次租的是楼上的大房，是有自己的厕所的。明亮的房间，一个很古董的梳妆台、书桌，都是很古董、古色古香。看它的门，对，它的门很有特色，古老的树。有一个小阳台，是有一点难开，古董啊。好，可以了。走出来一样可以看到海景，但是要站着看，我是希望可以坐着看的。早上可以出来看有没有日出，再冲去楼下吧。这样也是。这间海景房就是唯一1间有厕所的房间。厕所是很 modern， 也是有海景，但是也是一样要站着看。休息一下，去吃晚餐。后面的 deck 是很舒服的，很舒服。我们已经坐在这里1个小时了吧？就有很多东西看，因为我们有望远镜，看那些鸟飞来飞去捕鱼，真的超好看。而且这边有一只鹤，我们刚刚看到它捕了1只鱼，在我们面前吃的津津有味的。说现在还在这边呢，看着我们的，那知道我们在讲这哈。他们又出海了，这个真的是很好的投资。最好的生日礼物了。我们这个 trip 里面是不是很像在代言这个望远镜啊？有一点，我觉得像 over 了。但是真的很好看，来找我们吧，花。这个是我们在富士山，我们在哪一间？带上富士山根本没有用到啊，没有带上去，因为太重了。哦，这一次的泰国之旅真的是很值得。看大象，没想到泰国有一个好像非洲 safari 的行程。之后我们在巴达隆就看水牛，今天又看鸟，真的很值得。今天看起来是没有日落啊。我们也打算不去船游，就在这里休一点。再考虑着要不要住多1个晚上，所以明天可以去船游。我觉得蛮喜欢这个地方，是很放松。那我们再休一下，等一下再去吃晚餐吧。对。又回来对面港，因为我们看到那个天气好像有好转，可能有机会看到日落。Sunset 港湾船游，决定去问问今天是不是有得坐船，很大间的酒店哎。哦，明白，我明白。油钱不够，怎么样？120块，因为他今天没有其他人，他们平时是要7个人才开船，但是今天只有我们2个，我们2个就要给7个人的钱。本来是1个人18块嘛，8756加70，120多块，所以我们是120块，上面有给到完。哎，老板，100可以吗？我们2个人罢了。船游，过了。我们就在这里等。哇，很漂亮哎，感觉这里的房间也很不错哎，走出来就是海景。真的 excited， 想要去看养鱼台。我每次很好奇，走在上面是什么感觉。
你们自己的那个养鱼台啊？养什么？那个 Sekap 哦 ，Sekap 啊，就是西巴色金木鲈哦，不懂是什么？等下去看就可以了，好舒服啊！前面这艘沉下去的渔船就2022年罗兴亚人提出过来了。我听着，被抓到的时候，里面坐着100多个人。100多个人啊，这一艘。哎，我们的住宿，我们的住宿，这里就有点 clinic 了。以前的人可以坐船来看哦。哦，哇可以体验了哦。 ，Clinic under，现在还是有在经营的。天看1-2个小时。哦，一天只有1-2个小时。坐哦来这里看一下。哦，爸爸负责驾船，他儿子就负责讲解，介绍得很好，多资讯，他一路看到的东西，他就会跟你讲。哪一种船出去会多久，抓什么样的鱼？还有看到那个抓嘎巴的船，那里嘎巴是人手啊？你不是有去挖过嘎巴吗？有，但是我没有看过这个在船上挖的嘛。哦，海蟑螂，他又没有弄你。他来这。OK， 这个时间点出去啊，是特别多鸟看，很多白鹭鸶啊、海鸥全部围在那些鱼排上等鱼吃，很美。40分钟的船游，我觉得好快哦。载你出去，去到大海，哇，出去大海。今天天气是没有很好的，看到一个 pocket， 但是我们是没有看到sunset。对啊，去养鱼场了。还有的家船。抓它就抓，转右它就右。哦。你转到它吃力了啊，就有移动了。哦，就是不要太吃力，我会被摇出去。我现在的目标就是不要撞到人家的鱼排。有船呢，有船呢，小心哦！我叫我会紧张哦。不错，谢谢 Captain。转一个圈回来，去他们的鱼排。对对对，里面养的是虾膏，要养18个月，养到2 kg 才卖。但是有一些他们是养超过18个月的。可以喂鱼，真的很像 chocolate chip。他给我们喂那一个池是，你一倒下去，那些鱼是跳完上很大只哎。他讲一只4 kg、5 kg。他也有跟我们解释说，原来鱼排养狗是因为要防 otters。他讲他们很坏蛋的，他们就是会来吃鱼，不要紧，而且他们有时候会咬破网。有一只海蟑螂，它走了，路过而已，它会把网咬破，咬破以后那鱼就会完蛋了，所以就要养狗。拜拜，很可爱耶，你的狗超可爱的。就是一个很美好的体验嘛。对，蛮喜欢的，学到不少。对啊，对啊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那我们去吃晚餐。好 ，Let's go to 海景。走 ，Let's go。我这边看到海蟑螂面前，他去你的包了，他去你的包了。死他！海景海鲜大餐，坐这2个位就可以看海。鼓楼这里有2间很出名的海鲜店，这一间叫做海景，另外一间叫做日落海鲜村，2间都差不多价钱，味道也差不多好吃，你们自己选呢？我们今天不用选，因为另外一间今天休息。在这里一定要点一道咸蛋的料理，所以我们点了一个咸蛋手冻。好吃。手冻很大只，弹弹的。老板有时候推荐咸蛋，跟他讲手冻要咸蛋，就讲他的眼神是蛮耐。宫保虾菇炒得很香。给我很常吃到很多粉多过肉，就是肉。哦，你吃来试下点吗？有点 surprise。干包很香，虾米味满满的，反正这2道我 expected 它的味道是这样，这个我有点惊艳的，很丰富的一天。算是一个意外的收获，意外的里特，意外的收获。我们订了民宿嘛，它不是立刻你可以 book 到，所以我们到今天早上我们才知道哦，我们有房间，今晚可以住。你们也不要问我们电话，我觉得我也是没有电话，觉得很像日本。而且讲个新字，再讲个元字，很佛系的经营。早上好。我们本来今天早上要起来看日出，但是下很大雨，没有日出。早上这边河鱼很忙，大家都在上班，出海捕鱼。这条船是抓嘎巴，你注意看，他们已经抓到一个篮满了。是哦。他就一直转圆圈。对。2边的鱼行都在很忙的工作。今天早上在房间发现这一本小册子，我就以为它是一本杂志，原来它是一套曾经在这里拍过的电影。对，就叫《顺风鱼》。它的 cast 还蛮厉害的，有陈信瑜，有韩国人金浩源，黄家千，还有香港的江浩文，4个国家。整个渔村都是鱼腥味，我恨不得要马上离开，它一直贴吧。就发现电影场景就是我们住的这间顺风鱼民宿。电影我们没有看过的，如果我们昨晚知道，我们昨天晚上就会看了。对。
应该比较有 feel 啊。对呀、会很有 feel。还有一间乌托邦咖啡馆，巴瑞本大。所以他都用这里附近的场景来拍，现在还要赶路回 KL。我们今天订了一个螃蟹糯米饭，等一下要回去吃午餐，之后可能就往回家的方向走了。现在会遇到些什么了？定的是12点半，现在11点9，我们已经 check out 了，决定在这条老街上走走，漂亮哎。昨天我们船游的小哥哥跟我们说，他们是先游大桥，就是我们昨天开车过去对面港的桥，不然他们觉得绕一大圈太远，又建了这一条行人桥，是只有人跟摩托可以走的。上去看看吧。好，桥上的风景真的很美，很舒服啊！现在这个天气没有太晒，有下雨也是好，凉凉。这里可以看到鼓楼跟对面港，中间还有很多的鱼排。决定过去螃蟹糯米饭那里，看看有没有机会看到安哥整螃蟹。可能是安迪整螃蟹。但是我们发现我们有一个致命错误，就是我们没有问多少钱。刚才那民宿老板讲啊，你们俩螃蟹糯米饭很贵耶，他脸青去啊，去看一下。去看一下。古早味螃蟹糯米饭，哇，第3代，这是多少年了100年历史，我一直很普的。因为以前是要生男孩才有的吃哦，要什么生男的才有的吃？哇，你这就没得吃哦。哈哈，我们是叫一只公一只母，一只是肉蟹，一只是有蟹黄膏蟹，好香。好香。哇哦，螃蟹的腥味已经全部入到糯米，很香哎，很香哎。如果说这道料理，这里很多人都会煮的，但是很少人愿意去煮，因为很花时间。很辛苦，哦，很辛苦这样一份要炒1个多小时。哦。上完这边算，单再炒罢了。我的糕，哇，香哦。还好有叫一个膏蟹。老板对螃蟹很有要求，他会问你要吃蛋，或者是你要肉，你要大只，你要小，就会帮你挑。如果那个螃蟹的蛋不够多的话，他还会养着它，让它更多蛋先。这我尽量是选你们吃得高兴，嗯我看在煮得高兴。 ，yes。确实。啊，这是好像也没有很多其他东西，就是螃蟹、虾米跟糯米而已。这里小米好像很好，好像可以买一点小米回去。所以我也是觉得好像可以买虾米。所以我们2个没有问你价钱多少钱。说190块给你，如果你要这5件是等的话，差不多140块150块。很好吃哦，吸完了那个螃蟹的汁。味道。拜6礼拜不是很多人来吃啊？因为一天哦可以做到12份，用3个锅。3个锅来控制一个人，我这菜在2个手。你看我这那个螃蟹糯米饭，阿青啊，阿青生活，你看他的 YouTube， 我这菜的有3炒2次都在炒，9个小时才可以炒到12份罢了。哦，要3个锅，1个锅炒不到。2个人吃完一大碟的那种，真的是吃到完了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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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龙冰水蛋，喝一杯黄梨水。哇。螃蟹糯米饭实在太 rich 了，对对对，但是很好吃。但我们吃完真的有点饱。刚才我们有一个结论是这样子的，我们今天早上是塞翁失马，就是因为我们没有问价钱，所以我们才会去吃。致命错误就是我们没有问多少钱。如果你先跟我们讲是170的螃蟹，我们应该会觉得很贵，我们就不会去吃。对，多190块给你，因为它是算公斤的。还没吃之前我觉得它很贵，但是吃完以后还是会来吃。真的是很美的螃蟹，很美的螃蟹，很好的体验。你想了，他一天也只做那最多也是做12份。他说也是要看那天有没有螃蟹，螃蟹美不美。不美的话，他还会跟你退掉。所以看缘分。你是看缘分，我们算是有缘分。170，我觉得可以，值了。值得。这很好喝refreshing。这里还有卖红豆冰、咖啡卡，还有卖炸香蕉。只不过是我们真的太饱了，吃不下。吃完我们怎样？买咸蛋，去柚子园回家。决定来2成园看看有没有柚子买。听说这些小盒里会有鳄鱼哦。我们是到了，但是不知道要跟哪一家买。很多柚子了，保茄这些全部是柚子，这一些全部是柚子，他们也没有围起来，是不怕人家偷柚子的嘛？随手可得，大利哦。有一点黄啦，感觉是要熟了。对啊，你看，好像可以买到漂亮柚子，应该可以。好安静哦，完全没有人哎。不如我们去那间甜甜柚子园，至少它有放牌。你敢下车？不怕。有，这样不要买了算了。买到了1粒柚子，安哥讲要再多1-2个星期，更靠近新年，农历2月20多才是采收季。
这一粒是早熟的，所以它也只有一粒，一粒15块，我觉得很呆。很呆耶。我们打算再看一下其他地方有没有，再去问问，可能会有这些早熟的，我们就可以买。哥讲你要在树上熟最少80%才可以采，如果太早的话，就算它过后熟，它也不好会好吃。吃。这看起来很漂亮哎，巴巴柚子。Hello， 桌子上有3、4粒柚子。去问了第2间，也是没有柚子。Hello， 想买柚子还没有，只有一粒了。我们今天，那我们这一次鼓楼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留言、点赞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